台湾邦交国又少一个。昨天晚间，非洲友邦布吉纳法索宣布和我国断交，这是继多米尼加本月初和我国断交之后，一个月内连续失去两个友邦。总统蔡英文昨天亲上火线，表示中国这些蛮横的作为已经挑战台湾社会的底线，不会再忍让。外交部长吴钊燮也在昨天提出了请辞。面对友邦布吉纳法索和我国断交，总统蔡英文亲上火线，用坚定口气重申，面对中国打压，台湾绝对不会再忍让。中国的这些去我国主权化的蛮横的作为，已经挑战台湾社会的底线，我们不会再忍让。继多米尼加在本月初宣布与我断交后，布吉纳法索是一个月内连续第二国与我断交，包括圣多美、普林西比、巴拿马、多米尼加，再加上布吉纳法索，两年内一共有四个国家与我断交，目前邦交国剩18国。外交部长吴钊燮昨天也提出请辞，这个对我们外交部而言的确是非常大的冲击，我和全国人民一起感到难过，也感到愤怒和遗憾。的确在掌握到这个讯息之后，我已经口头跟总统请辞了。吴钊燮宣布全面终止和布吉纳法索双边合作和援助计划，并且撤离大使馆和医疗团等单位，强调我国绝对不会在北京压力下低头，也绝对不会和中国进行金钱外交的竞逐。而中媒则报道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对此表示赞赏欢迎。中方对此表示赞赏。近年来，冈比亚、圣多美和普林西比纷纷同中国实现关系正常化，重返中非友好合作大家庭，充分表明一个中国原则是人心所向、大势所趋、势不可挡。台部邦交申辩，外交部表示早有警觉，包括今年4月蔡英文出访非洲友邦，当时布吉纳法索总统拒绝我国访团造访。另外 ，WHA 大会上原本承诺替台湾发声也无故取消。台湾在非洲的友邦目前只剩下史瓦蒂尼。记者朱凤珠、齐昌、陈保罗台北报道。